梅基台风的风力真的很惊人哦，这一次在台北也造成了很大的影响，连捷运站的铁门都被吹坏了。画面中这个是新店捷运站，这个铁门不敌强风吹袭，整个毁损。来看一下当时的画面。强风不断灌进捷运站里面，而且呢，这个捷运站又位于大楼的下方，形成了一个风切口，导致风势是更加的强大。坚固的铁门也完全抵挡不住，铁条有的是被吹断，有的还在空中飘，看起来是险象环生。而工作人员也是冒着危险，赶快把这些铁条给搬走，避免伤到其他民众。以上是我们所掌握到的情形，再把时间还给棚内主播。